这个全方位，因为当时他这个课题呢比较吸引我，就是第一个呢能够系统的提升我的一个战略思维，因为我们经常是在国内经常一些研讨会啊，所以对于这个国际的视野的一个突破还是有很大的局限，所以呢主要这次过来呢还是希望我以不同的视角能够去触碰到更多的就是我未知的这些领域，提升自己的一些认知。全方位思考的能力是其实对我来说是非常重要，尤其是在整个集团的营运上。这一次参加这个全方位管理课程之前，其实黄老师有在我们公司给过我们做过一些线上的授课，线下听课和线上听课还是有很大的区别的。首先我觉得是在课程的整个设计方面，也听黄老师介绍过，这个课程已经有几十年的这个经历了。那我觉得从我自己的一个感受来说，我觉得课程的设置方面，第一个是有理论的一个系统性，主要我觉得是通过这个案例的一个分析，包括过去一些企业它的一个成功和失败的经验，那我们去复盘，那让我们从中呢其实也是让自己深入其中，能够感知到其实我们自己在整个企业管理过程中有哪些缺陷，有哪些我们可以改进的。包括后面我们在这个知识啊、创新啊这一块的一个内容，都是跟我们的企业经营非常非常贴合的。还有一个呢，就是我觉得是作为一个管理人员的话，如何去做决策，这个在我们实际工作之间也非常重要。我们不单单是要跟平行的部门之间做沟通，也是需要跟对上进行汇报和沟通，以及对下提升团队的学习能力。其中一个案例的讨论就是赛车公司的一个决策，我们的产品离不开那个 engineering 的计算这些。他给我一个很大的启发，就是说不要忽略了工程师的一些主要的意见，因为往往做决策的人呢，我们只会只听片面的或者凭自己的直觉吧来做决策，你忽略的一些小小的讯息吧，或者一些很关键的因素没有考虑进去的话，那可能会最终为公司造成一个很大的重大的损失或者重大的意外发生吧。除了我们讲的理论的这些结构课程以外，那同时呢也有一些游戏，包括我们一些讨论，这种方式呢可以让我们把理论的一些东西呢在实践的讨论中能够得到延伸，我觉得这个方式非常的好。有几个方面我觉得对我的触动很大，一个就是啤酒的这个牛鞭效应的一个理论，那我其实呢就是说在我们企业内部呢是存在一些这样的一个问题，通过这次的学习呢，我更加深刻地知道我们现在要解决的一个问题。也靠充分考虑的同学来自于各种不同的领域，他会在课堂的实际教学过程中间，能够充分让每一个人去充分发言和讨论。过往我们很多课程里面可能也会有，但是呢，我觉得这种商学院这种学习模式和我们平时的这种授课式的学习模式还是有很大的区别啊。特别是几位老师的这个经验都非常丰富哈。这个方面给我们的感触是比较深的。十年前我刚从总经理的职位被 promote 到总营运长，我因为自己的经验可能还不够嘛，来上一下信国大的这个全方位课程来增进自己。上了全方位课程之后，对我在各个方面做决策各个方面都有很大的提升。十年后的今天呢，也是因为这十年的变化非常大，然后再加上这个4G的大疫情，那很多不确定的因素，很多变数，十年后的今天呢，对自己来说也算是一个验收过去一个十年的一个过程吧。可能对我往后，我觉得还有很多知识，新的知识值得再去学习再去提升，那也想要再一次证明自己说是不是可以为中文 EMBA 课程做个热身吧。我觉得应该是基于过去新国大在这方面的话，在学术上还有包括在管理思维上的一个不断的深耕，所以口碑非常好，主要还是来自于朋友的介绍。我也想体验一下就是在新国大这一块，在商业这一块的一个教学跟国内有什么样的不一样。我十分推荐全方位管理课程，特别是对于有一定的管理基础的同学再来学习啊。如果是对身为管理者来说，对公司的老板、公司的决策者，这门课是必须要上的。我觉得在这里的学习非常的纯粹，然后其实也可以让我自己的思想呢得到更多的一个深度的去思考，所以我觉得这个课程是值得拥有的。